桃园护国宫所服侍镇殿主神时，中坛元帅卢车三太子夜光。34年前，法度心师父甲三太子夜光的一段奇缘，促使桃园护国宫诞生。开基太子夜光神尊，是34年前法度心师父请老一辈调戏师所调戏完成的。一般咧，太子爷讲是借手拿花沾手嘛，桌顶乾坤分科嘛。结果切出来金身咧，是桌手拿花沾手，啊借手提乾坤科，啊穿鞋多多，双脚弹簧尾轮，啊伊弹簧尾轮无穿鞋啊，只伊囡仔型会模型出来。啊，我就话这调戏师讲，啊我爱用体唔是安尼，恁阿安尼，因为我大啊。要开播进行的时阵啊，他说讲啊，托忙啊，我叫你来调配安尼啊。小名林冰玉，何国强的精神领袖，法度心师父。细汉的时阵，曾经被三太子夜光指名为大奸人，但是因为当时误入歧途，陷入江湖当中，一直到30几年前遭受枪击。我来这边，来这枪击哦，算计。还有100几粒伫啊！要死的中间，昏迷中间，太祖阿公带着千军万马，甲家护北方，叫用烈子是避开，伊从阿伫空中搭只乌油丸花架，在规个这个家护北方内底胖光光。当时我手甲脚拢用拔掉了，迄护士就紧找我来，讲林明义，林明义，你有食啥物件？因为我就差讲啊。根本无法度讲话啊！啊，手小我都叮当，啊，比如讲无，有奇怪咧。啊，你这种情况特别胖，特别有迄较重油的味，也较香味，吼、哦！啊，我心内就知啊，知讲，哎，太祖阿公确实有教义啊，吼、哦！所以从迄天过，迄暗过了，我这个生命就开始就稳定，就稳定啊。我对心舒服。为着要感激太祖爷公显灵救命之恩，弘扬道教，传播着太祖爷公的圣恩，尽力努力伫咧民国66年创建护国宫，并且以法度心法护担任主持。护国宫旧的地址原本是伫咧桃园市民安路上，后来桃园县政府搬徙到民安路边，伫太祖爷公神威之下。这些救人的案例真正是非常的多，庙会真正旺，而且真出名，引住了无数的信徒。渐渐，宫庙空间出现着我独拥立众多信徒大众的现象。信众大众拢认为应该另外找圣地，然后请示着太祖爷公得到允准，并且在太祖爷公明明指引之下，终于在国际路上找寻到这块宝地。短短3个月期间，伫咧将师兄师姐奔波无闲之下，由闽南路搬徙到即卖位置。当年伫咧刷庙时阵，太祖爷公降驾，坐伫咧顶椅面顶，一路陪同所有工作人员前往着临时大殿，并且由太祖爷公亲驾开庙门。护国宫对年头，新春祝福到年尾，主笔牛黄宝忏，护国十灾吉安礼道大发挥。全年当中有大大小小各式发挥活动。每年定期南北巡，更加是甲全省友宫交流的重大日子。
三太子夜光慈悲，三十四年来差不多是整年冬天无休困，降价在咧房间，济济救人，替普罗大众解忧排难，解决各种疑难杂症。信众拍金牌，感谢太子夜光的圣恩，每年农历九月初九，拢会展示伫咧大殿内底。每个月初日出时，暗时七点，太子夜光降价。每组组长爱向太子爷讲报告气流进度以及其他事项，若是报告内容有问题，卖一一来解指导。实在这间庙哟，盖建言三十多年了啊，太子爷讲足灵感，啊我该实在建言的时阵，唔是住伫遮，我住五地厝，哦，后来再来桃园吼，啊。有啥物代志拢找太子阿公，太子阿公帮助我。啊，有一天，我伫阮民生路868号一只乌托邦拍唔见，啊，我请示太子阿公，太子阿公甲我讲，啊，老信女啊，啊，乌托邦唔见无要紧啦，啊，人用用就好啊。我讲未使啦，我做左摊来乌托邦啊，我无乌托邦未做哩啊。伊讲啊，无好啦。啊，我敷脸给你吼，啊，你出去目睭落爱闭较紧，啊，头一天暗时啊8:10拍唔见，第二早起去报名，第三天中昼就找到了。我是伫这个民国86年10月31日迄早起，民望往去拜一间庙，啊，拜好的时阵出来的时阵，仰头来看，看迄个牌匾，看了，啊是护国公三个大字，哦，啊将个转去。啊，结果我讲伫倒位啊，拢唔知影。啊，唔知影的时阵吼，啊，像讲民房的代志，卖去查。啊，卖去查，讲袂使。第二天尔吼，就开始迄个车的迄个玻璃叫弄掉去，弄掉去，啊，就牵来桃园遮修理。都当到迄个巷仔路的时阵，都甲咱护国公的车伫烧火。啊，看到护国公的车，啊，甲伊打招呼的时阵吼，啊，就足远滴的，吼，啊，袂赴啊，啊，袂赴的时阵吼，啊，我就走去转啊。回来时，我就打电话去那个修理厂，阿强就甲我讲，讲伊知影伫倒位啊，啊叫伊甲我讲，啊伊结果经过三天嘛，无甲我讲，无甲我讲的时阵吼，啊咧，因为我拄用这个新的手机啊时阵吼，啊买来无偌久呢，就甲这个用未要出差去新店的时阵吼，拢未通，啊电信局者甲伊看讲，嗯，啊你都啊未无立钱啊，啊立掉的时阵啊。啊！我来甲三十本电话，我转去。啊，转去的时候，啊，我来甲并，啊，伫低头呢，吼，迄个电寺庙电器啊，甲并，啊，低头呢，啊，就敲电话过来。啊，我第二天就去来找，啊，去啊找到了后，看到拄拄是咱这个护国公做这个20周年的这个大法会纪念日，完全是甲民房迄完全是同款。我今日来同护国公遮服务吼。是已经服务27年啊！当初会来遮服务，就是我的后生伫咧3岁时阵，一理化涂骹破空，但是去予医生观看呢，拢查袂出毛病，化甲愈化愈严重，伊就化讲涂骹破空爱紧甲补起来，无伊会摔落去。了后呢，就去清洗一挂辅助，人补甲倒位啊，就去甲倒位啊，我落去清洗新面。有一天呢，阮隔壁一个电头门店的小姐，伊真好，伊讲我甲你拨通县政府后壁遐有一间护国公，还师姐师兄拢真好，伊就讲啊，恁这囡仔恁眼神拢无同款啊，救人较要紧，你先生伊会写给阮，啊，阮就写回，爱真好就先敢叫，先敢叫呢，太子阿公第一句就敢讲，信女啊，你已经有神门甲无神啊，你知影无？我讲。对，我就是已经问足侪工啊，4月5日拢去问我的囡仔，佫同款。太祖阿公尾也甲我讲，你的囡仔是安怎？你敢知？我讲唔知。伊讲死冲着空关，无底人比有底人的是较严重哦，冲着严重是爱死哦。啊，我就问太祖阿公讲安尼要安怎？太祖阿公就讲，无要紧，伊就将伊头前3支乌的灵芝，摕起来甲我的囡仔面赢3下。赢了后，伊就开3道符令，一道予我的囡仔讲参遐黄柏草落去洗，啊一道呢带囡仔困少的地方，啊一道呢泡回饮，
家家的囡仔就醒起来，就拢无个话涂骹破空，所以太早讲是救我的囡仔，正经是救伊一条命。何国强创庙到即卖已经三十几年的岁月内底，为着要感谢这几年来关心起庙基金的信众大德，同时也为着要推动文化传承。在民国九十三年土地贷款兴起这一年，特地全台上界大平安礼道向大众祈福膜拜，并公布着功德会会员以及关心起庙大德的奉名，祈求三太子爷公保庇十方信众合家平安喜乐，并且将大道内底三千多斤的平安刀币，一日发挥了后，交由爱心基金会发放予需要帮助的贫困家庭。何国强供奉的主神是中大元帅威灵显赫大将军，简称中大元帅，一般民间叫做太祖爷，或者是莲花太祖。封神榜内底记载着太祖爷公挂骨献符、刻肉行母的故事，伊的灵魂飘到着乾元山金光洞，为太乙真人所救。太乙真人以年糕为肉，何秀为衣，可以以莲花化身重生。因此，祭莲花活动对何国强的意义真正是非常重要。莲花普遍予人的印象就是甲佛教相关，一般道教比较比较少强调着莲花意义，但是莲花却是甲何国强有着非常密切的因缘。同时，伫咧民国九十四年，受邀请参加着宗教文物博览会，伫桃园巨蛋体育馆连续展览七天的宗教文物，并受邀请表演三十六项阵头。伫咧2010年，配合政府宣导，主办反毒、反皮车，拒绝酒后开车，促进宗教融合的活动。何国强奉主神罗刹三太子爷公的圣事，前往大陆找找太子玄宗。在现在中国大陆陕西省凤凰山周公庙内底，曾经有一座建立在远古周朝的罗刹玄宫，受到世人千百年来香火礼拜。基山周公庙内底太子殿新庙重建到今日，香火真旺。这种祭拜信徒实在是非常的多。财团法人桃园县设立何国强爱心基金会创立，源于桃园何国强主神罗刹三太子爷公的圣事，由主持法道心师父在民国八十三年创立，为着要实现多在生活人间的愿景，用信仰净化人心。以实际行动、身体力行去协助需要被帮助的人。未来，何国强大庙将涵盖着宗教、慈善以及休闲三大功能。那只是为着要传承太祖爷公忠于国家、孝顺乡亲的理念，将来要阁规划文化大楼。何国强爱心基金会得到桃园县政府集邀志愿服务团体。法道心师父更加得到民国八十六年省府颁发十宝风草光辉路的大奖，对这一切成就，伊谦虚表示讲：“这拢是大家功劳，大家辛苦啊！”时间过了真紧，一百年1500几个日子已经过去啊。何国强又坐落伫咧民安路30坪无够的民体小庙宇，进一步到今仔日，拥有2500坪的建地，非常壮观的大殿，海内外无数信徒对何国强所捐赠每一份香油钱，拢是咱建庙的经费来源。每一块砖啊，拢是十方善士的信念；每一片遐，拢是诸位大德的奉献。何国强为着要感谢海内外热心捐款的建庙功德会成员，每个月初一、十五，拢会办理消灾解厄法会。虽然
当初伫咧建庙基金，敢若有200多万，距离完成建庙大愿，依然差真济。不但如此，也经历了建材物资高涨的困境，经过着金融风暴的洗礼。路是遐尼艰难，但是心是愈坚定。虽然面临着真济困境，但是这拢是功德信众点点滴滴的辛苦钱。何国强哪会使辜负着社会大众真正殷切的期望？因此，成立当年的建庙委员会，决议在1994年农历9月初9，罗家三太子爷公圣诞千秋迄一天举行动土仪式。在1998年举行大庙上梁大典。1999年农历11月13，两神结时举办着千会仪式，动用超过2亿经费兴建之中的何国强大庙。经历了5年奋斗，才将主结构遵照着太祖爷公的指示，以坐东向西方位建构完成。大庙的主结构在太祖爷公的指示之下建构完成，但这只是整个兴建工程的一部分。未来还有外观壁土、柱下、庙门顶细部石刻的工程，以及内部新尊、鎏金龙条、石龙条、栏杆、七龙双鳌鱼、鎏金殿龙、九九雕龙、青都栏杆、天子龙、荷栏杆等等工程，也阁需要各界先进大德继续关心。因为主结构已经完成，太祖爷公指示伫咧2019年迁会入庙。庙前大厅摆8到7000尊，以及精心砌刷炉火，称为火前。由法度心师傅持咒贴符，奉请8到7000尊降临，各守神位，护佑迁会入座的众神大德平安得福运。师傅贴8到7000尊同时上二楼主殿，持符念咒以及开庙门，持法宝开主殿中门，再佫开两户左右门以及小港偏门。庙内有两位本宫师兄梁虎佩，伫咧庙内左开庙门以及点放炮啊，由庙内面向到庙埕，同时鸣钟擂鼓，恭请诸神、中坛元帅以及众神尊神起驾入神庙。由主祭官、副主祭官带领600-700位善信大德，手牵手、心连心，虔诚奉请神尊过8到7000尊，然后再过入神庙。
业作完满了后，青山镇五县大理科技以及上京礼赞千岁仪式圆满成功。各位先生大德，道安无量寿佛，而且小法仅代表护国公全体使者孙兄来感谢咱十方先生大德这三十多年来的支持、甲爱护、甲扶持，把咱护国公的初批大庙我都如期来完成。但是呢，咱即马要装潢内底的经费更加多，更加需要咱十方先生大德来共同来打拼。古早人讲得好，铺桥造路、起庙宇是上大的功德哦。咱今生今世有这个机缘，有这个神缘，来为先生、为太祖阿公来献出着咱的心力，这是无量无上的不可思议的大功德哦。希望咱各位先生大德共同再一次来打拼，把咱国宫的装潢早日来完成。咱国宫不是讲烧香拜拜问神尔，咱更加要做真济公益事业，来帮助咱需要帮助的同胞。比如咱的国宫即马都在做，咱要做低收入的家庭，甲咱这单亲家庭的囡仔来咱遮补习，一切拢免费的。每一个家庭的囡仔，若是我都步入正途，无去变歹，这就让咱的社会更加和谐，更加行善。所以咱各位先生大德有时间来过护国宫，请来护国宫奉茶，也祝咱各位十方先生大德大家庭平安美满，工作顺遂，大赚钱。感谢你，功德无量，功德无量。